用这個小鍋煮一下酒釀，炒蒜。要放就是常用的幾種東西，放一點桂圓增加甜味。買的這個是去核的紅棗，還挺方便的，直接撕開了之後放進來就可以。我脫了，我失策了。看我的早餐。昨天晚上趕着去超市買了下周的早餐，還有一些零食，現在就一起整理到長邊櫃還有冰箱這邊。這個一周下來混亂的長邊櫃，我經常說這一塊就是我們工作日混亂的中轉位置，忙的時候就放着它先中轉，等到休息的時候再統一整理。有沒有很眼熟？這個袋子好多年了，之前好物分享過。基本上它底下都有一個座可以立住，所以原包裝收納開了口之後，把它放非常好的拿取高度。这樣就非常好拿了，拉開了之後，這些就可以挨個這樣找就可以了，不需要任何收納盒。现在這樣就快速收拾好了。這個長邊櫃它本身的收納分區就設置得很合理，它就很容易歸位，不會有那種要大動干戈收拾很久的壓力。好清爽啊！收拾完之後是真的很清爽。現在下一個任務就是做酸奶，做下一周早餐要吃的酸奶。說到家裡亂還有家務這個事情，其實之前我是很受不了台面亂的，但是住久了之後就想通了，天天用的位置怎麼可能一直都特別整齊嘛？家裡舒不舒服其實不會亂，是家具適應和適合生活吧。亂了的話，它可以很快速的收拾好，就不用把難得的休息時間都用在收拾和家務上面，也不用因為家裡亂焦慮。哎，怎麼說來着？靈活好用、收納到位的家具，它是可以給人帶來家務鬆弛感的。攪拌均匀了之後就可以涮奶。這塊位置最近的調整還挺大的，挪了一些植物過來，相對這比較耐陰的，所以會比較適合這塊位置。說下就下。现在衣服我都是直接用乾濕兩用的衣架來去晾，晾了之後收回來，直接就掛到衣櫃這邊了，中途就不用再轉一遍衣架。褲子就用鵝形褲架，這樣子一掛到褲架那邊去。之前做衣櫃的時候，沒想到要撿到2隻流浪貓呢，現在沒有門，它們在這裡面來去自如。衣櫃這邊就收拾好了，快速搞定。一會沒注意，這倆又把我的抽屜打開了。昨天晚上做了7月份的手賬，還沒收拾。非常高頻的小桌面，這
這塊位置收拾，我會把所有的抽屉都打開，因為它每個抽屉都分好類了，我就對着分類放进来就可以了。這是一本寫完的，幹啥呢？這個櫃子用收纳盒比較多的就是這個化妝品抽屉，因為化妝品我每次拿完了之後就會順手的放回來。每一個都是有一個大概的固定位置的，所以這樣子整理一次之後就可以保持很久不亂，超級好。像這邊這些就很簡单的，這是日用品的囤貨，這是之前寫完的部分手賬本，這種就是靠抽屉本身的分区，不需要很多收納盒，它本身就可以保持的比較清爽整齊，反正怎麼拿基本上都挺方便的。之前其實我也挪過這樣子的一字形，但是之前我是把這一塊是放在左邊，現在再調整成這樣，感覺會更合理一點。这样子挪了之後，我這個手賬抽屉就在這裡了，剛好又是在我的左手邊，非常順手。我需要什麼東西就來拿，拿了之後放在這裡。托盤要做手賬的時候就放過來這邊，然後再打開手賬的工具袋，全部一应俱全，全部都展開在這裡。寫完了之後收，拉好，放回來，抽屉關上。做完手賬之後，椅子往這裡面一推，這一塊位置就完整的留出來，也不占位置。如果要化妝的話，就可以把它拖出來，放過來這邊。抽屉拉開了之後，它就是高頻的拿取的部分。拿完了之後，這些東西都是可以順手放回來原位的，就不需要收拾嘛。畫完了之後，只需要收拾這個折疊的鏡子，而且這個折疊的鏡子你放在最上層的話也是沒關係的，因為每次化妝的時候都會先把它拿出来，維持挺久的。太爽了，太爽了！不好意思，我啰嗦了。我就觉得一个家豪宅，这些家具它可以让日常变得非常有秩序感，有需求或者有空间的变化的时候，它又可以按照你的需求来挪，就非常的灵活。这样子房间住多久都是有新鮮感的。你倆怎麼又睡我的 ？Hello。他選中了全屋最軟和的地方，並且還有一個互動的小單間呢，真服了你倆了。切換一個廣角，現在中間的這個位置就全部都是貓的區域了。現在把他們最喜歡的這個隧道放這裡。好了，請進吧。這隻超級乖的，一般整理完臥室了之後，我就會下樓了，讓他們自己玩，下去整理一下植物啥的。范江江絕世好貓，范江江啊！雙雙吃，江江吃，放進去你們自己玩啊，自己掏出來啊。卡個在這給你們，看你們能不能弄出來。非常有用的消耗體力的方法。戴這個手套把沙發乾擦一點。我這個買的太便宜了，這有點太短了。我之前買的還厚一點，然後有時候同一家店買着，它的質量就不一樣了。前幾天翻了一些照片出來，大小不一的，它不是很好收納，而且亂七八糟的，所以我打算一邊聽 Coco 就一邊把這些照片都整理到這個本子裡面。休息的時間可太適合做這種不帶腦子的活了，就重複的拼貼而已。新本子這是素描本，因為照片貼完之後它會變得更厚，這種線圈本的話，它就有一個足夠的容量，不至於炸得很開。那這個就是，但是這個還行。哇，貼完了之後真的好重哦！我超喜歡看這種照片的。
不知道大家現在還會不會把照片都統一洗出來。现在已经全部貼完了，剛好這個只剩下幾頁，後面可以再補一補。我都是拼圖打的，有一些就裁出來了，有些沒裁，可以整在一起。把相對比較亂七八糟的這種尺寸給它歸一下，把現在這樣子所有的跟相冊相關的都是這麼大，這樣子就可以立着放，而且它剛好是差不多寬的，就可以直接立在書架上面，非常好。這個計劃的任務是完成了的，因為非常的簡單。接下來我就換衣服，開始運動了。這種帶輪的家具就是很方便，像這個電視架，它本身也是自帶收納位的。電視它連遊戲機很容易有很多亂七八糟的線，我之前都要盤很久的，但現在我都是直接給它隱藏在後面了。像我現在那個遊戲機的線都理得不是特別整齊，但是從正面也是看不到的，而且後面還可以有一種收納位，我把健身環都卡在這裡了，不管推到哪個方向都不用跟在屁股後面去給它理一下線，隨便推到哪裡都可以。